或许他走了，走得很突然，操劳了一辈子，只留下一处房产。二哥的女儿在读研，不常回家，喜欢安静，需要着忙。三弟的儿子在恋爱，女孩挺漂亮的，外地人，他没有别的要求，只想在北京有个自己的家。我呢，我老婆去年下岗了，我插队时摔坏了腿，一家人挤在9米的小房里。哎，一边是哥，一边是弟，老婆催着，孩子求着，你说怎么办？你说怎么办？我怎么办？这个家还要不要啊？秀儿，秀，行了吗？这开车多远？别装了啊！你没事啊？我不装怎么办呢？要不今天你看，那怎么收场啊？我要是不装，我吓死我了你！不过我把车扔到二伯他们家楼下了，明儿还得去开去。你没看见这仨说话就急眼了又？邻居一次两次行，你也不能一有事就装病。是啊，那我不是没辙了吗？哎呦，这二伯可真够让人头疼的。多亏我姥爷生前是个穷人，这但凡是个有钱人，不用多，100万。100万，我这仨就都包你，兄弟，还一准的。气死我了！你哥说的是人话吗？我们一家流落街头，他不管，非要我们腾房子。他们家高飞是孙子，我们家欢欢不是高家的种啊。你说就说啊，别扯我。我扯你怎么了？你看你坐那儿，什么话都不说。你看人家高飞和霍耀庭那眼睛都红了，不就冲这套房子吗？我咋没听出表哥图这房子？你懂个屁！看那陈爱萍，这不阴不阳的，数他最阴险。我就不相信你爸半辈子副厂长就能剩20万。哎呀，他脑儿都快炸了！你这到底怎么办啊？明儿我就到你爸厂里查查去，我看看老爷子到底有多少钱。看王红这意思，他是不能善罢甘休啊！个小市民，他不善罢甘休，他能怎么着啊？啊！反正我这账本一点毛病都没有，他不善罢甘休，他能怎么着？小市民，不是你激动过什么呀？要我说啊，这房子咱就甭要了，咱要现金。行啊，不要可以。不过得像大哥说的，按市价给。哼，这按市价一给吧，这每家也得分个几十万吧。就二伯那主意，啊，那两口子那抠劲儿，恨不得一家给个2-3万打发了，那是打发要饭的呢。行，就这么定。喂，古铁啊，我完事儿了。行，那一会儿见。爸，前面路口给我停一下呗。干什么去？开学前最后疯狂嘛。疯疯疯，就知道疯。哎呀妈，爸！行了行了，让他去吧。真是没有文化的小市民，什么玩意儿！行了，你跟他们置气有什么用啊？
等急了吧？哎，你在干嘛呢？给你写了首歌。给我写歌？什么歌啊？那我可得听听。来，听好了啊。一朵云朵挂在天边，雨声问候耳边，一个你就像在面前，一只风儿不停飞过我那片田野，我的温柔仍有你在，一束火辣辣的温暖，一株青春温泉流入我干涸的心海。中午啊，说不好。我想请你吃饭。最近请我吃饭的人挺多呀。那你从哪儿的？好，正好我找你有事。什么地方啊？地方你定吧。就这么定了啊，来。这个餐馆挺豪华的，这是我最喜欢的一家餐厅。你们资产阶级和我们无产阶级就是不一样。说话别带刺儿啊，这顿我请也行。别，说好了我请就我请。哎，我说，你请我吃饭，不会是因为你良心发现了吗？嗯。话说在前面啊，有事儿你快说，别到时候我吃上的时候你让我倒胃口。霍总，你那么聪明，对吧？不用猜你也知道我找你干什么吧？我知道，不就是小米的事儿吗？他回来了，我在电视台都碰见过他两三次了。您在一个办公室，您别告诉我你没见过他。我见过了。那你问了吗？问了。那结果呢？木子，这件事儿能不能就这么过了？如果新闻频道不用你的话，你可以来我们娱乐频道，啊。霍总，您这什么意思呀？我就是不想把这件事情闹大，对大家都没有好处，明白吗？你想包庇小米？我已经跟你说过了，他们不用你的话，我用。我保证，这不是你用我还是别人用我的问题。小米他抄袭了我的策划案，他就应该向我道歉，他要还我的名誉，对吧？我要留下，我也应该是光明正大的留下，不是在这里跟你搞什么幕后交易。霍总，我们是做媒体的，我们是掌握话语权的人，当我们拿着麦克风站在摄像机面前给观众讲大道理的时候，你有没有想过你今天说的话呀？李木子，我知道你非常委屈，也特别的难受，但是我希望你换位思考一下，你想想小米的感受。小米刚来的时候跟你一样只是一个实习生，他吃了很多的苦，费了很大的劲儿才走到今天这个位置，留在台里。小米真的很不容易，你不能让他背着一个抄袭别人策划案的罪名离开台里，对吧？小米以后是没有工作可言的。如果你这么对待他的话，真的做人不能赶尽杀绝，好吧？霍总，你有没有想过，如果这件事情你放他一马的话，他这有恃无恐，以后再出现这样的事情该怎么办？啊，是，我李木子胆子大。我直接来找你了，把事情闹大了。那要换个胆子小的呢，就应该吃这哑巴亏是吗？霍总，你当年刚进电视台的时候，也是从一个小实习生做起的，你能不能够理解我们这实习生的心情啊？我理解，我特别理解。不然的话，我也不跟你谈了，算是给我一个面子。我要是不给呢？做人能宽宏大量一点吗？有些时候
原谅别人的错误不见得就是一种美德，而漠视自己的错误才是一种最不负责任的释放。小敏是我的手下，他跟了我这么多年，任劳任怨。他是有错，但是我不能眼睁睁地看着他离开台里。你不给他机会，我给。对不起。你，小敏，木子，我想和你谈谈。好啊。走吧，我知道那边有个咖啡厅。小敏，我一直把你当成我最好的姐妹，而且我刚来电视台，你也很照顾我。可是你为什么会做出这种事情？木子，这件事情我是有不对的地方。但是你也够厉害了，为了这么点小事，你竟跑到我们霍总那儿去闹。这可能对于你来说是小事儿，可是对于我来说是能不能留下的大事儿。那你想怎么样？你还问我想怎么样？明明就是你抄袭了我的策划案。我没有抄袭你的，我就看了一眼，顶多也就算个借。你承不承认吧？你就是抄了。我没有抄，我就是看了一眼。于是你就偷走了我的创意。李木子，这件事情已经这样了，我就只能跟你说声抱歉。但是下一次也请你的自我保护意识强一点，把策划案说好一些。我要是没有别的事情，我就先走了。对不起啊，李木子。这件事情我是有不对的地方，但是你也够厉害了，为了这么点小事，你竟跑到我们霍总那儿去闹。这可能对于你来说是小事儿，可是对于我来说是能不能留下的大事儿。那你想怎么样？你还问我想怎么样？明明就是你抄袭了我的策划案。我没有抄袭你的，我就看了一眼，顶多也就算个借鉴。你承不承认吧？你就是抄了。我没有抄，我就是看了一眼。于是你就偷走了。您觉得这算证据吗？李木子，如果我不答应你的条件的话，你会公布这段录音吗？我真的只是想留在电视台，我很爱这份工作。好，那先给我留下吧，我知道你还有负着的。给我一天时间，就一天，我拿他跟小敏谈一谈。霍总，其实这件事情我已经说了很多遍了，小米他做错了，就应该承担相应的后果，而我也需要得到公正的对待吧。您知道吗？在实习的期间我有多努力，如果要不是因为发生了这件事情的话，我觉得我是可以留在电视台的。我知道你爱护你的部下，可是你要维护自己人，也不用放任这种错误的行为发生吧，不然这以后我们还怎么工作呀？啊！我是做新闻的，新闻需要真实性，需要一丝不苟，需要把最新鲜、最真实的东西在第一时间告诉观众。您虽然是做娱乐节目的，
可是你不是也是通过电视台和手里的麦克风把你的思想表达给观众吗？你有没有想过我们这个行业的重要性和责任感？还是天天只是为了工作而工作？其实你没必要解释这么多，真的。单凭你这段录音，足以置小米死地。你赢了，赢家没必要向输家解释这么多。李木子，这个世界上有两件事情最难做：第一，就是把别人的钱放进自己的口袋；第二，就是把自己的思想装进别人的脑袋。还有一个策划会，你看。对不起。经理，你看。这个是这个月的进化总价，因为是过年，所以比平时高一倍。啊，我先看看啊。哎。喂。哎哎，你好，你好。最后一次是吧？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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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啊，谢谢。哎，三国啊，爸单位来电话了，说是去年的医药费是可以报销的，让我拿着蓝本还有报销单子去一下单位。那你就去吧。上次春节那天，我不是给爸看了单子，他收起来了。什么意思啊？不是每次报销之前，爸都要先看单子，我才去报销吗？就是说现在单子在二国家。蓝本在我这儿呢。嗨，你拿一趟不就完了吗？行吧。嫂子，我是按照你的意思给他道了歉，我没想到他会来这一招。霍总，我该怎么办？我也想知道该怎么办。小米，我真的特别想帮你，特别想帮你，真的。可是这件事情不好办，你知道吗？李木子要公开这段录音，如果公开的话，你知道你是什么人吗？你就是一个抄袭别人策划案的人。这件事情别说在台里，就在整个行业，你都很难立足。
后面的事情我来帮你处理。我希望你走得风光一点，真的。小敏，你听我说，小敏，我会尽我最大的努力给你找一份好的工作，行吗？我会尽我最大的努力。霍总，我不想走，我刚刚在北京买了房，我打算把我爸爸妈妈接到北京来。我就看了一眼，我不是死罪吗？那林木子干嘛那么咄咄逼人啊？霍总，我求求你了，我求求你了，你再去跟他说一说好不好？小敏，我求求你了，如果你不走的话，林木子就得走，你懂吗？他不会善罢甘休的。你知道为了你的事情，我跟他交涉过多少回吗？如果有用的话，还要这盘录音带干什么呀？谁呀？哟，欢欢回来了。三傻，我爸我妈呢？他们还没回来呢。没回来？啊，那你怎么进来的？啊，你别误会，爷爷生前啊给了我一把钥匙，让我随时可以进来。爷爷给的钥匙？啊，对呀。啊，爷爷生前的那存折啊、报销单子呀，不都是我保管吗？他怕我有急事，家里没人，耽误了事儿，就给我一把钥匙。哦，那你今天是？今天是爷爷单位给我来个电话，要爷爷去年的一些报销单子。我来家里，家里没人，我准备拿了就走的，谁知道你就回来了，就是这个。报销的单子啊？对。啊。那你现在是不？我现在还得赶着去上班呢，今天那超市特别忙，在进货呢。啊，那我先走了啊。我走了，欢欢。啊。啊。跟你爸爸妈妈说一声啊。啊，好。敢保证从此以后你就永远不犯错误吗？
我就看了一眼你的字画暗示我不对，但是你干嘛要这么对我赶尽杀绝？李木子，我告诉你，你不让我好过，我也不会让你好过的。干嘛？李木子，你缺不缺德呀？李木子。还生我气呢？我给你买的花，我这专程来跟你道歉来了。哎呀，小娘，我都跟你说了，上次我表哥那是突然有事情，这都是突发事件，谁也预料不到啊。你怎么能原谅我呢？你说，你说，我肯定，肯定做。我不是跟你说过了吗？说什么了？你就拿我说的话不当回事儿，你还是当耳旁风啊你？没有，我当圣旨，绝对的。行，那就约你那位传说中的表哥跟我吃顿饭，我就信你。他忙？他比总理还忙？有这可能？哼，那肯定没这个可能。但是你也知道他那个工作嘛，就不一定什么时候忙，什么时候闲下来了。再说约人家，得迁就人家的时间，是不是？那他总有不忙的时候吧？碰，行，那你慢慢碰吧。什么时候碰到了，你给我打电话啊。你别走，我给你买的花，挺贵的，你退不了。你跟着我啊，他跟我翻脸了。不是，在食堂的时候被小米用水给。听说了，听说了，就是他一个小实习生，他拽什么呀？但我告诉你，他这……进来。说明事实的真相，对吧？你有没有想过你这样做的后果是什么？想没想过？潘主任，我做错了吗？我就是维护我自己的权益，你觉得我这是做错了吗？没错，你一点都没有错。但是你想一想，这个事如果说你自己暂时让自己受点委屈，是吧？可能评分的分数不高，但是你最起码留在三甲之内了，还可以等待选择的机会。你说你这急走，小米一怒走。以后栏目组谁敢跟你合作呀？我不是急走小米，我们这个行业，我们这个行业最忌讳就是急走同事。你本事有多大？你本事再大，你不可能一直制作新闻部的节目吧？你就是本事像我这么大，你也需要同事，需要帮助，对不对？对不对？啊？对对。对呀，最起码得三四个人才能撑起天吧？一个人哪举得住啊？太冲动了你！那我就应该说假话，我留在台里，我们是新闻对吧？做新闻的不是，真实性很重要。不是说假话。解决问题的方法有很多种，最好的办法是双赢，如果解决不了，
那就自己受点罪，受点委屈，但是自己劳一人情，以后还用得着。你不选择上策，你非得选择下策，鱼死网破，把小米倒是挤走了。可是你知道这事影响到台长都知道了。我就是把你那个鉴定写的跟花似的，你帮不上了。不信你就看，我说的对不对？怎么会这样呢？那小米，他真的也会走吗？子米都得走，木子、小米、子米。亲，霍总，门卫打电话说有个人找你，叫高飞，我让他进来。你怎么什么人都让进啊？我记得他是你表弟啊。那个罗主任跟您说什么了？还能说什么呀？对我很失望呗，这么点小事都摆不平。我认为这不是您的责任，这怪李木子，他就是一魂不吝，油盐不进，我拿他没招，我不知道您拿他。行了，别说了。小米怎么样了？小米情绪不好，我让他回家了。行吧，没事，你先出去吧。还什么事儿啊？我，元哥，不是你怎么进来的呀？门进来的。把门关上。小哥，你这外面人挺多呀、啊，总制片人的办公室有点小啊。找有事儿啊？哦，有点。我今天那个，请你吃个饭。还有呢？没了。就因为这事，你大老远跑过来一趟，你闲的吧？不是。我怕我给你打电话你太忙了，然后你又接不着，我就当面跟你说一声。高飞，以后这种事你给我打个电话就行好吗？我已经知道了，而且我现在心情很不好。有事吗？没事你就先出去吧。你看我大老远跑来，我请你吃顿饭，对不对？有事吗？没事就出去吧。你不走我走行吗？哎，不是，那个我走。拿帽子。你三婶有咱家钥匙，他哪来的？说是爷爷给的钥匙，让他随时可以进出咱家。他在咱家待了多长时间？我哪知道啊，反正我回来的时候他就在爷爷卧室里。什么？说你爷爷偏心呢，怎么能把咱家钥匙给他呢？咱不在的时候，他说不定来了多少回了，这叫什么事儿啊？这老爷子他是老糊涂了，我看。你别这么说我爷爷，我还没说你呢，你就不该让他走，你知道吗？这是家里没丢东西，要少点什么东西，你看我饶得了你？关我什么事儿啊？你就知道冲我喊。行了，又嚷嚷什么呢？在楼道里听见了。又怎么了？高二哥，没你爸这样的。王红，我爸刚走，你背后说他，你好意思吗你？你知道你爸把咱家钥匙给了老三媳妇一把吗？什么？这
陈爱萍有咱家钥匙？哼，你问问欢欢，今天一大早他到咱家来翻东西，幸亏欢欢回来的早，发现了，咱们都不知道啊。不是，欢欢，这怎么回事？我中午从学校回来，看见三婶在咱家，她说来取什么爷爷报销的单子，然后我就问她怎么进来的，她说是爷爷给她的钥匙。哎，不是，房本呢？哎呀，万幸没事儿啊！我跟你说啊，这要不是欢欢回来撞见了，我怕是要出事儿了。你说你爸怎么就那么相信老三媳妇儿呢？连咱们家钥匙都给他，姐都没咱家钥匙啊！你爸怎么能这样呢？啊！我伺候完你妈，伺候你爸，他怎么就那么不相信我呀？他怎么就那么相信老三媳妇儿呢？我不是他媳妇儿啊，他怎么就不相信我呢？那你得反思反思。你说什么？你再说一遍。我说你得反思反思，干嘛我爷爷那么喜欢我三婶，不喜欢你？你怎么跟我说话呢？啊？你知道什么呀？陈爱萍多会说话呀，净会在嘴上讨你爷爷欢心。我告诉你，这家里最坏的人就是他。怎么给孩子说话呢？我看你真得反思反思。我反思什么呀？你给我坐下，坐下。我看你该反思反思了，赶紧换把锁吧，省得哪天有人进来把锁给你换了，你连家都进不了，我看你怎么着。不能吧？古人云，兄弟翻脸那是狠上加三分。就你哥和三国玄。不是，你说这都是为什么呢？你自己想去。的记者，他真的是那种从来都不会说假话，从来都不会犯错误的牛人。记得有一次他去揭露一个假药厂，结果被那些人打断了三根肋骨。去医院的时候，爸爸对我说，他虽然身上很疼，但是他的心里边很开心，因为假药厂被查封了，人们就不会再买到假药了，而真的药厂
但明月得到了恢复。老百姓知道真相，比什么都重要。实习，我爸就告诉我，一定要做新闻，一定要说真话，一定要让老百姓知道最真实的消息。我们是掌握话语权的人，要是我们都不说真话的话，就对不起无冕之王这个称号。社会上生存，就要学会无奈，就要学会忍受，就要学会迫不得已，知道吗？你的那套衡量标准只能适合你自己，你不能牵连给别人。如果好坏真有一个尺度的话，那这个世界岂不是简单多了吗？不能把自己的思想强加给别人。我只是传授个人的观点。跟小米说，我们扯平了吧。我想自己在这儿待会儿，明天我的实习期就满了，我只能在家等通知了。说不定我就再来不了这个。